大家好，我是武丁阿姨，准备要喝点水，突然间发现我家的冰箱啊，饮水机上的左边灯变成橘黄色的了。照近一些，大伙儿看清楚了吧？这是一个警告灯，显示应该换饮水器里面的滤芯了。这是提前在亚马逊上买好的过滤器，这是沥青器的样子，可以参照说明书去安装，很简单的。我等锁锅起来之后给换吧。现在水流变小了，也没变小太多。现在开始安装了。箱中的饮水滤清器，通常多少天换？是不是得看那个变成黄灯啊？它有个计时，估计是大概每6个月要求换一次。你自己呢也可以根据水的流量变小的时候可以换了。打开冰箱，将旧的过滤器拧下来，为了防止出水，我们放了一个小盆儿。好的，拧下来了，将新的过滤器再拧上。有时候不好对口，挺别手的，所以得试着拧。刚开始不能太使劲，对好了口之后再拧。挺好的，拧上是拿水擦一擦，刚开始的会出一点废水，喷出来一些废水。这就行了，再出去正常。这就是正常水流了。对，水滤清器，然后摁住3秒钟，就是重新设置了，就摁住3秒钟。怎么办？哎，灭了，这就行了，正常使用了。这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谢谢收看，喜欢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。